共击神隐11天，日本飞弹直指中共。台日外交突破，蓝白责难卓荣泰，跟中共一个鼻孔出气。李珍秀国籍争议延烧，党内民调震撼。假球谣言惹怒球迷，运动部零预算更丢脸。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聚焦台湾节目。今天是3月10号星期二，感谢您在忙碌或休息的时间依然选择和我们一起来掌握最新的国际和台湾焦点。新闻每天都在发生着，有的时候资讯量大的让人觉得眼花缭乱。在这里，我们会陪您拆解和看懂新闻背后的意义，理解它和我们的生活未来之间的关联。在这里提醒您，由于夏令时已经开始了，聚焦台湾的播出时间也同步调整为下午4点，请准时锁定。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记得按赞、分享，并且订阅，开启小铃铛，第一时间掌握最新动态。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进入今天的重要新闻。台海局势诡谲多变，近期却出现了罕见的空窗期。国防部自2月28号连续11天没有侦获中共军机在台海周边活动，仅是有共舰持续的在外围海域徘徊。这样的沉寂在近年两会期间极为少见，让外界高度关注。国际军事专家纷纷提出观点，认为北京近期刻意的降低军事动作，营造威胁降温的假象，企图欺骗美国减少对台湾的安全支持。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高级研究员唐安竹指出，解放军军机活动突然间减少的现象令人困惑。华府智库战略及国际研究中心研究员贺博然则是分析，这种降温在两会期间属于往年的惯例，但是若会议结束之后仍然是持续静默，才是不寻常的。分析网站 Platracker 专家路易斯强调，这是对常规活动的重大中断，空窗期越久越是值得警惕。台湾一名不具名的国安官员则是补充，除了两会因素之外，近期军方整肃和国际局势的变动，例如美伊冲突升温，也可能会影响解放军的军事部署。国防部长顾立雄进一步的提醒，中共对我们的武力并吞企图是始终存在的，不能够仅以共机是否出现来判断中共的威胁，因为海上舰艇活动依旧频繁，平均每天仍然有4到5艘共舰在台湾周边徘徊。他直言，中共企图将台海内水化的法律战并没有停歇，国军必须持续严密监控。但是真正值得注意的是，就在台海看似安静的同时，区域军事布局却正在加速。日本政府9号宣布，将会在3月底前在九州熊本部署首批国产长程反击飞弹。这款12式陆基反舰飞弹增程改良型，射程约在1000公里，可以直接覆盖中国沿海地区。这是日本首次部署自制长程飞弹，象征区域核阻力大幅提升。日本首相高市早苗更是曾经暗示，若台湾遭中共攻击，日本可能会军事介入，日中关系因此会急剧恶化。台海周边的军事态势正加速备战，但是反观台湾内部却仍然陷入国防与军购争议。台中市长卢秀燕宣布访美11天，强调城市交流和侨界互动，但对是否为国民党版的军购案解套避而不谈。当被问及是否和党主席郑丽文交换了意见，卢秀燕仅是回应各方意见都有收集，刻意的淡化党内亲共与亲美路线的分歧。然而，郑丽文的角色早已经引发人们的争议。专栏作家陈嘉宏直言，他跳过党团，也不理真正懂军购的国民党军系立委。前海军司令陈永康找来曾涉共谍案的前国民党立委张显耀，共同推出国民党版军购特别条例，不仅将总预算从1.25兆砍到了3800亿，还删掉了台湾之盾、C5IS2 直管系统等关键项目，执行期限更是缩短到了2年，形同是封杀多项军购。陈嘉宏表示，郑丽文本就是共产党重点辅选的指定党主席，如今恶搞军购案，对中共投桃报李已是事实。问题是，除了郑丽文，国民党其他人是否也要向共产党交代呢？
在这场争议当中，蓝营地方代表的态度更显关键。卢秀燕被视为台中王，能够影响多位台中蓝委。蒋万安身为首都市长，也有能力左右党籍立委的投票意向。若这些人真心的支持台湾国防，就必须用行动来证明，而不是停留在口号上。台海局势瞬息万变，现在的问题其实很简单：当区域安全环境快速变化的时候，台湾内部是否愿意展现一致的防卫决心？因为历史一再证明，真正的危机往往不是在敌人动作最大的时候，而是在表面看起来最安静的时候。共机神隐11天，也许这只是风暴之前的短暂宁静。台湾若在内部军购争议中蹉跎，将会错失强化防卫的时机。其实呢，我们的身体也是有一条防线在的，就像是国家需要强化防卫系统，我们的身体原本有一套强大的自我疗愈的机制。但是呢，随着年纪和压力的增大，这套功能常常被淤堵遮蔽，经常是经络不通、代谢失衡，身体这部精密仪器就会出现漏洞，让您觉得疲惫，三高指标难降。代谢宝加上补气18味，就像是替身体加装防御系统。代谢宝帮助您打通经络，卸掉多余的废物，让小宇宙重新找回顺畅感。补气18味则是为修复功能注入满满的动力，经络通了，气血足了，身体就能够重启自我修补的能力，数据指标自然就更容易回归平衡。这套组合主打的就是天然草本，重点的是在于调理内脏系统，而不是强压指标，对肝肾没有负担，用起来更加安心。要知道，国家需要防线，我们的身体也是需要防线的。守护国家之余，也要记着守护好自己的健康。您有没有觉得最近台湾的政坛真的是很荒谬呢？一场世界棒球的经典赛竟然能被操作成为政治攻防战。行政院长卓荣泰亲自赴日本，走进东京大巨蛋，为台湾球员加油。这可不只是看球啊，更是外交的一种突破。他成为了1972年台日断交之后首位踏上日本的台湾阁揆。这样的历史性的时刻，本来应该是全民振奋的外交佳话呀，但是呢，却被蓝白在野党硬生生的扭曲成了机票谁付，是不是用公帑的政治口水战。卓荣泰呢，已经是公开说明，这趟行程完全是自费，连随行的维安人员的机票都是由他来支付的，行政院以及相关的部会没有花1毛的公帑。连国民党前立委费鸿泰都是看不下去了，他直言卓荣泰能够以行政院长的身份赴日本有所突破，并且指出企业家都是有专机的，若能够负担得起也是无妨的。这番话呢，却凸显了蓝白操作的矛盾。政治评论人士赖寇弟更是拆解蓝营的认知战套路，先把事件重新定义成为公帑看球，再激化纳税人的情绪，紧接着无限的追问凭据金额，最后在社群固化印象，让人只记得包机看球。他更是怀疑国民党穷追猛打的目的，无非就是想要逼出卓荣泰在日本的行程和会晤的对象，这其实是像是在逼问军事的部署，想知道飞弹在哪里，雷达频率是多少。问题是这些事情本来就是不可能公开的。而在国际层面呢，中共也是跟着急着跳脚。中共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强声，日本妄图在台湾问题上搞破坏，必将付出代价。更进一步，中共外长王毅也公开放话，强调台湾事务是中国的内政，日本有什么资格来插手呢？并且警告中国已经壮大，绝不允许任何人再为殖民张目，为侵略犯案。这番强硬的言论让不少网友感叹，国共总是一个鼻孔出气。网友反讽道：“笑晕了，日本真的是害怕极了，去日本看球还能够气死中共，真的是好开心呐！”更荒谬的是呢，卓荣泰自费赴日本，却被追问付款证明。试问，国民党傅昆萁公务附中见中共政治局常委王沪宁，立法院网站清楚地写着公务行程，却没有人去追问。网友怒轰：看棒球要查账，见中共高层却没有事，这种双标才是台湾政治最恶心的地方。那相比之下呢，台中市长卢秀燕公布的公费访美行程，包括赴纽约的哥伦布公园献花、参访博物馆、到侨界交流等等，却没有遭到同样的质疑。网友直指，只要是违背中共的意志，蓝白就会跳脚咒骂。国
国民党指责别人的都是自己在做的事情。更是有网友建议，既然蓝白这么爱查账，那么就请国民党立委公开每次赴中国的时间和行程，拿出自费证明来。这场看球外交其实凸显了台湾的两难，一方面努力突破外交空间，另一方面却同时承受着中共的打压和在野党的消耗。真正值得我们关心的不是谁付了机票钱，而是台湾能不能够在国际舞台上持续突破，而不被内耗拖垮。民众党不分区立委李珍秀的国际争议持续延烧，党内民调结果更是让柯文哲之言感到意外。柯文哲日前在高雄座谈会上透露，民众党针对中配拿到身份证是否能够担任立委进行了民调，结果显示，超过50%的民众表示不同意，仅有30%表示支持。这反映出社会对中配仍然是存在排斥心态，甚至是连党内的秘书长周瑜修都神情凝重，直言难怪民进党死缠烂打，原来是符合主流民意的。柯文哲说，看到这个数字，自己也是吓一跳。黄国昌则是表示，这份民调是民众党中央政策会执行，他也看过，但是认为应由政策会或者是党团择期对外公布。他强调，中配参政权过去运作稳定，如今却出现了天翻地覆的差别，呼吁社会不要让这议题成为撕裂社会的武器。另外一方面，民进党则是持续的质疑李珍秀的立委资格。根据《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中配在台湾设户籍满10年即可享有参政权，但是国籍法却规定双重国籍不得担任公职。内政部与陆委会认为，李珍秀没有能够提出放弃中华人民共和国国籍的证明文件，因此呢，仍然是具有双重国籍身份，不符合立委的资格。民进党立院党团已经提案，要求立法院长韩国瑜召集朝野协商，讨论李珍秀立法委员认定事宜。韩国瑜也已经通知，将会在11号召开协商。不过呢，行政院指出，依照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候选人资格不符问题只能由选举委员会提出当选无效的诉讼。但是目前中选会因为委员不足，没有办法开会决议，替补人事案仍然是待立法院审议，这也让李珍秀案陷入了制度的空窗。李珍秀案不只是政治攻防，更是制度底线的检验。中配是否能够参政，法律已经有明文规范，而双重国籍不得担任公职更是不可动摇的底线。这场争议最终必须回到制度和法律的正轨，才能够避免社会撕裂，维护民主的稳定。2026世界棒球经典赛 C 组预赛落幕，中华队虽然没有能够晋级8强，但是球员在场上的拼搏精神仍然是获得了球迷们的肯定。不料呢，赛后却有网友在社群平台上散布中华队承认打假球的不实传言，甚至是称有 AI 分析比分落差过大，暗示作弊可能性高。这样的贴文迅速的在网络间扩散，引发了大量球迷的愤怒，直批缺乏证据，严重伤害球员的名誉。不少人更是在社群标记中华职棒大联盟会长蔡继昌，要求联盟提告，拜托一定要告，不然怎么能够对得起在场上拼搏的人呢？赔偿金额用来做棒球基金。对此，蔡其昌霸气回应称，已经转给刑事局，显示联盟已经通报警方处理，捍卫球员们的清白。然而，台湾选手在国际舞台持续发光的同时，却面临着另外一个荒谬的现实：运动部预算竟然还是0。就在台湾队延长赛5比4气走南韩，羽球全英公开赛夺下双冠，唐嘉红在体操世界杯摘金的同一天，科技专家徐美华在脸书开轰，痛批蓝白立委摆烂不审总预算。你们讲起棒球，讲起选手，丢不丢脸，心不心虚？你们都该跟台湾选手鞠躬道歉。他更是点名国民党立委廖伟翔，竟然抛出编多少能够赢大谷翔平，你给个数字，大家来讨论的惊人发言。徐伟华直言，这样的逻辑完全错位。现在都已经是3月了，正常应该是去年底就通过的2026总预算，至今仍然没有开始审查。他感慨，运动部是新部会，没有过去的水准可以比照，如今预算挂0，政客却还好意思蹭棒球。
球迷在场上为球员呐喊，选手在国际舞台拼搏，这些都是台湾共同的荣耀。但是，一边要替球员澄清假球谣言，一边却因预算卡关，让选手陷入资源不足的窘境，形成强烈对比。这场风波凸显了2个现实：第一，就是造谣者必须付出代价，球员清白不能够被随意抹黑；第二，是在野党立委若真的爱棒球，真的挺选手，就该赶快通过预算，别再让零预算成为台湾体坛的笑话。这期的聚焦台湾节目就先陪您到这里。新闻不只是冷冰冰的资讯，它更是我们一起来理解社会、感受世界的方式。在这些纷乱的时刻，能够和您一同停下脚步，思考方向，就是我们彼此最珍贵的陪伴。感谢您今天的收看，也希望这份关注能够成为我们彼此前进的力量。如果您觉得内容是值得分享的，请记得按赞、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让更多的朋友加入我们的行列。我是静怡，期待明天再和您一起聚焦台湾。